哎，大家伙早喽！6月9号，星期四了，一周真的挺快的啊，高考也要结束了啊。今天第4个训练日，而且今天起来到现在还没有不舒服，应该是基本康复。但是今天还是按照计划吧，跑得短。现在在东四环，刚刚跑过4公里。今天差不多凑到，9公里，去公园外圈冲2组300米就结束，冲了一共15公里吧。今天照例我们聊评论，又准备了小抄。昨天就说啊，未来这几天北京都是阴天，要下雨。今天特凉快，15度，一点太阳都没有。这都5点多了，行，那一会儿换个视角，咱们聊评论。哎，刚刚跑过7公里，还有2公里到公园开始跑冲刺。不跑多啊，应该就跑2组或者4组。开始回评论。第一个小伙伴说，在上海关了3个月，终于可以出门了，可以训练了，结果下楼崴脚了。大家别当笑话听啊，这真的挺难过的，应该因为。崴脚如果不是那种特轻的，就至少有韧带或者软组织损伤的，怎么着也得5天。就这种心情，其实我特别能理解。哎，这是那天碰见的那个跟那绕圈的老哥吗？不记得了，好像是。然后这种。受伤停训的心态，我深能体会，我也有过，特别难受。就像我那年春节刚放假第一天就受伤了，整个假期都没练。祝您早日康复。下一位，42岁女性，3月开始跑步，询问如何安排间歇。我觉得您考虑这个有点早，我相信您的跑量应该也不大，应该也不是有基础的吧。如果是这样的话，我觉得先跑2年，是不是听着挺长、挺可怕的？跑步训练、马拉松训练就是这样的，都不是以年为单位，可能是以3年、5年为单位来衡量的。先跑2年，再安排这些，甚至其实您这个情况，如果您不追求比赛成绩，就想强身健体，或者就想跑得比较舒适，那适当的平常训练中，别总在舒适区就可以了，不用太刻意安排课表。还有一个小伙伴也问，刚开始跑步，说步频低，是先考虑配速还是先增加步频？您好像说160多还是多少？我觉得一样，刚开始跑步先跑起来吧，先跑半年，跑一年。如果您觉得跑步开心快乐，到时候您来看看您的数据，咱们再聊。因为一开始跑步，您肯定，好些东西都不太协调。虽然说看起来跑步挺简单。但是其实也不是，加油干啊，不用考虑太多，就跑就行。跑步中接电话怎么办？会接完以后就没有这个节奏了，确实有的时候是这样。但是还是我那个理论啊，就是一切都是以能力为基础。你说多高能力的人，其实。被打断或者中途呼吸混乱，都会有影响，只是影响大与小的问题。
你要说比赛中被打断，那肯定成绩就不行了，名次就不行了。训练我觉得也不至于。我参加第一届那个叫什么鸟巢半马，跑了1小时41，2016年好像是2017年第一届还是2015年，我都忘了，特早特早，就是中途接了个电话，我妈来终点找我，走跑，都地铁坐到一半了，发现忘带手机了，接了个电话联系看怎么进，忘了在哪儿了，就是具体的，因为那个给家属发了鸟巢的票，可以进鸟巢看，最后在鸟巢那个百米赛道冲刺的，唯一的一场在鸟巢冲刺的比赛。第二年虽然还有那个比赛，但是只是经过鸟巢，不在鸟巢作为终点了，所以我是在鸟巢的百米赛道冲刺过的跑者。那次就是中间接了几分钟电话，而且我比赛不戴耳机，我是从兜里掏出的手机，不是兜，是腰包，那时候还是腰包呢，接的电话也还行，会有影响，就是你调整呼吸呗，这避免不了。还有两个小伙伴啊，一个说都跑了500公里了，心率跑一跑还178。然后另一个小伙伴也是说，哎，我都跑了半年了还是不行，这太正常太正常。上次回评论我老说这个事儿，回头可以找一期单独跟大家聊聊，就是您不要对长距离耐力项目有误会，长距离耐力项目是以1万公里为基础的。我跑1万多公里的时候，我记得那天还发了个朋友圈，1万公里整的时候，那时候我觉得自己还就还是业余的不能再业余呢。那时候我跑一跑，心率也飙升，也跑不动，也特没劲儿。那都已经1万公里了，您这才500公里，哪到哪儿啊？是吧？叫什么？路漫漫其修远兮，努力干吧。所以说了这么多，都是刚开始跑步的小伙伴啊，就是，不是说跑步是唯一的选择。您开始一件事儿，总要试试自己合不合适，喜不喜欢，对吧？先跑个半年，如果您觉得实在特不喜欢这事儿，那考虑换换别的运动。我有时候跑步里好些，分享和建议都是给想要拿成绩、想要突破的小伙伴的。下一个啊，说新的Apple Watch 的 Watch OS 9对跑步动态的支持怎么看，能不能试试？不太能试。我是 Apple 的开发者，我还有商家的 APP， 但是我不会在主力设备上装 beta 系统，我又没有第二块表，关键是手表如果想装 beta 的话，手机就得装，这影响比较大。但是我觉得靠算法去这个噪声数据算出来的这个东西，只能是同一个设备看变化看趋势，对你自己有参考意义，绝对值我觉得不会很准，个人意见啊。它肯定不如最准的应该是心率带，因为心率带胸带啊带的最稳。第二准的应该是带后腰上的传感器，但如果你的裤子上下震动比较容易大，就不会那么准。和鞋上的这个传感器，这三个都差不多，就是是会有的比较准一些，但是都在一个合理的叫什么数量级以内。靠手表的话，我觉得垂直振幅、触地时间这两个，触地时间可能相对容易一些，因为你有一个震动，垂直振幅可能不一定很准，到时候试试看。等我估计等第四版 beta 我就装了，不过那个是必须用 Apple 自己的那个运动，就是不能连 Stride 的了，所以其实这个他做那个
AI 算这个，我觉得不那么重要，重要的是什么时候它自己的运动的 APP 可以支持第三方的设备。现在应该只支持心率带这种，因为心率带其实不是它那个运动 APP 支持，而是系统级别的，就是Apple Watch 或者 iPhone 连上心率带以后，就像其他运动手表一样，会优先使用心率带的心率数据。不过从软件层面上看，好些东西不是想做好就能做好的，像 Apple 这种体量把这东西能做好，我还是有信心的。下一个啊，跑步落地声音清脆，不蹭地，这个只能多跑找找感觉。我之前分享过，我要加速这一组了。我之前有一期视频最后分享过我同一个型号三双鞋不同时期同样公里的磨损情况，可以去看，跑得越多就越有这感觉，这个只能意会不能言传。我一般就这一边是一组，还可以哈，320，170心率，好，抓紧啊。NRC 这个事儿怎么看？怎么办？很遗憾 ，NRC 是我第一个 APP， 而且特早我就开始用，跟前面很多视频都说过，这找一期单说吧。鞋怎么清洁？我基本上不刻意清洁，我。腿跟脚出汗不多，然后夏天基本上两周一场雨，雨炸完了一冲，如果出汗特多，其实像夏天的天气拿水冲一冲晒干应该来得及，两双三双鞋换着穿吧，这鞋不怕水的，别害怕。舒适区怎么定义？你看我老跑同样的路线这三年了，看见好多小伙伴，我还是说给想进步的小伙伴听了，如果您就是锻炼每天都一样没关系的，我看到好多就是锻炼的人每天都一样，三斤前什么样还是什么样，无论从速度还是姿势等等还是身材。舒适区最简单的定义就是你跑完以后特累，不光跑完训练一样，就是你练完以后特累，说明你这次训练有效果，一点不累就没效果，别听那些什么让你能不累还有效果的话。专业运动员可以取巧去补最短的短板，普通人只能勤能补拙，我没有说您拙的意思，而是说大家都一样，我也是。全马如果想破330月跑量多少比较合适？我觉得如果比较稳的话，300，坚持一年，330轻轻松松。而且对很多就是大概年龄不大身体也没问题的人，330不会停留太久，很快就能310，加油干肯定可以。又要加速了啊，
最后这作息再说一遍啊，8点之前躺下，8点准时能睡着，3:40起床。怎么办实现的？那放弃晚上的娱乐活动，白天努力工作，就只能这样。还行哈，3:15左右吧，马上就完了。半马成绩怎么预测？10公里乘2加1-2分钟。哎，6月9号星期四清晨6:20，训练结束，跑了16公里，平均配速是4:25，最后冲了4组，每组大概都在4:15左右，然后平均心率是1:45。前两天那个平均心率有点低，主要原因我觉得应该就是身体还是生病的状态，就是提不起劲儿来，兴奋不起来，就想快也拉不起来那个劲儿。而且今天换的是这个胸带，心电心率的这种心率带。有小伙伴还在评论区问说臂带跟胸带有什么区别，最根本的区别就是胸带都是心电心率的，就是跟你去医院做心电图一个原理，然后它准实时，然后不容易出问题。然后其他的不管是臂带还是手表都是光电的，我不认为光电心率最后会发展的特别好。我觉得与其去追求这个光电心率的计算准确，很可能在人们实现这个之前就有更新其他的技术出现了去测心率，而不是通过光电了。我个人的一点小不成熟的小想法啊。刚才没电了啊，最后，恭喜有一个小伙伴5公里破20，19:42，恭喜您啊，业余精英了。然后半马的成绩怎么预测？如果您像我说的已经入门了，就是半马可以不掉速，那就10公里乘以2，基本上半马不会掉太多，10公里乘以2，甚至像我有一次半马是2个10公里是负配速，并且都 PB， 就10公里 PB。如果您就想完赛，没有跑过那么长，那就10公里乘以2加个10几分钟，前提是不出筋儿、不抽筋儿、不受伤、不出意外的情况下，好吧？行，然后今天是9号吧，9号最后一天，也祝考完试的小伙伴们能开心，然后开心度过这个假期，就踏踏实实休息吧，以后努力的时候有的是，是不是？然后这4天训练下来，你们看前3天是生病状态也顶下来了，就是你训练过来以后，你就发现这些就都不是事儿，随意的时候。但是如果放了，可能这个月就遗憾了。其实这4天我已经跑得不够多了，这4天到现在一共只跑了75-76公里的样子，比正常的要差5到7公里，看看怎么办吧。行，那大家加油下训，北京这两天真凉快，天气特别好。行，加油下训啊，加油下训，加油干。